对于经常坐飞机、高铁被吵得睡不着的朋友，听我说，就我手上这个黑科技，这个连睡眠专家都在推荐的耳塞，一定可以让你上车倒头就睡。因为这个专利滤波器藏了10万个小孔，一边可以帮你过滤125到8000赫兹的噪音，一边还能保持透气和畅通性，9戴也不会出现闷耳、胀耳的感觉。耳道小的女生也不用担心，因为一盒有4个尺寸的耳塞头，还送个精致收纳包，方便携带不怕丢。特别是经常出差、工作需要集中注意力，对耳塞舒适性有要求的，那这个黑科技呼吸感耳塞一定要试试。